哎，你没看错，这就是艾雷王小时候的模样。你别看他长得可爱，招人喜爱，你就想去摸摸他。等下他给你表演个十万伏特，你就会原地抽搐，眼冒金星哦。这天，小艾雷王正在吸食着电池能量。你别看他体型小，可他的饭量却大得惊人呢。这时他的主人名叫游子，是个匹特星人。有一天，他和小艾雷王正在宇宙旅行时，突然他们的飞船出现了故障，不得不迫降在地球。而那时正好赶上斯菲亚入侵，地球被屏障笼罩，因此他们只好停留在此。为了在地球生存，优子也不得不送起了外卖。可在优子疯狂喂养下，小艾雷王的食量越来越大，身体也从原来的小不点变成了现在与人类相似的体型。为了不让别人发现，优子只能把它藏到湖中。没过多久，饥肠辘辘的艾雷王偷偷溜了出来，趁着夜深人静的时候吸食着附近村庄的电线杆，直接将整个村庄吸停电为止。就这样持续了数个月后，小艾雷王的体型已经达到了巨人级别，而电线杆上的那点电力已然无法再满足他的胃了。很快饥饿的他找到了一处供电站，看来这回可以保持一顿了。但也因为动静闹得太大被群众举报，引起了胜利队的注意。很快猎鹰号和飞鹰号同时出动，对艾雷王展开了攻击，可艾雷王却完全将其无视，继续吸食着他的电力。地面上喝足的艾雷王也就此回到了湖底。画面一转，千夏从睡梦中醒来，发现自己在优子家中，顿时惊慌失措呀。正准备拿起对讲机向总部求救时，优子赶忙上前劝阻，并把他和艾雷王的事情全部告知给了千夏。害怕千夏不相信，优子便将千夏带到了艾雷王的藏身之处。王继续吸收供电站，千夏决定帮助他，于是他便悄悄来到总部，欲想把发电机偷偷带走。但鬼鬼祟祟的千夏很快就被发现了。你，何やってる？本以为蒂斯队长会将其一顿训斥，但在千夏讲述了实情后，蒂斯队长却表示非常支持。就这样，千夏带着发电机来到了湖边，并让艾雷王吸食着发电机中的电力。可万万没想到，艾雷王竟然因为吸食电力太多导致能量溢出发狂。这就是吃饱了没事做吧。没有办法，奏大只能变身德凯前去阻止。就当德凯来到他身后时，他还在发狂释放电力。德凯见机抱住艾雷王尾巴，却不料被其电翻。在艾雷王的持续电力输出下，贪吃的艾雷王甚至开始吸收德凯的能量。为了化解危机，德凯立马召唤出米克拉斯出来支援，一把将艾雷王扑倒，再次被艾雷王困住。就在危急关头，奏大大喊一声过来，奇迹形态就此被激活。见奇迹形登场，艾雷王也开始慌了，释放十万伏特试图将德凯抹杀。外挂到账的德凯双手一抬，释放屏障，轻松将电击化解，紧接着再从计时器中召唤出一片乌云，将艾雷王的全部电能吸收。很快失去了电能的艾雷王变回了小时候的模样。事后为了防止艾雷王再次暴饮暴食巨大化，副队长还亲自为他准备了健康饮食的视频哦。エリーが二度と巨大化しないように、この動画で正しい食事の与え方をレクチャーしていきます。